冲动呢？姻缘呢，上天安排的最大嘛。你管他那么多，上天安排的最……哎，小姐姐，小姐姐，不要撩我！小姐姐，小姐姐，男朋友啊？不是啊，小姐姐，小姐姐，办信用卡。小姐姐，买保险了。哎呀，小姐姐，我只想问问你，这手机是不是你的呀？你要算了。干嘛？就是网站那种啊，手伸出来，你把头放上来。我问一个，居然混的，叫我把头放上去，啊？有没有搞错？是不是这样子？哎，给我一瓶可以忘记过去的酒。没有。那有什么办法可以忘记过去？我，要吗？重生重分吗？做你的眼睛，说那样你才看得清。这首情歌唱给你听，把你当作天上星。为你去过断崖边，我也曾为你踏山巅。为你孤身逆苍天，我为你笑看人世间。就这样爱你爱你爱你，随时都有一起。我喜欢爱你外头味道，还有你的怀里。你要说我长得好看的话，我就说我自己长得丑。你要说我长得丑的话，我就跟你生气。你要说我照片好看的话，我就说是屁的。你要说我照片是屁的话，我打死你。师父，你知道什么叫做爱情吗？吐的车上就200。什么叫吐车上200？我是那种喝了酒会吐的人吗？你搞笑哎！别生气了，你再重新找一个吧。不，我就喜欢你。我这么丑，你喜欢我干啥？我就喜欢丑的。那你就再找一个比我还丑的。没有啦，正最丑，正最丑，正最丑。手心的蔷薇是你自己一起的被尊爱。也就是在前几天我遇到这个朋友，就是他在外面是纯捡垃圾吃的，专捡垃圾，然后呢我就看着也怪心里怪难受的，我就给他带过来了。就是起床不起呀？那吃鸡蛋吃不吃？吃。那起不起床？想吃鸡蛋好不好？好的。